混色的螺纹上衣，而且是宽松版的，不会让你的身就是穿着的时候有什么负担哦。这一件呢，两色都好看，而且它袖子有做一点点小小的造型，就是把它剖开的。然后呢，给大家看一下布料哦，布料是这一种，是大家每年都非常卖的。很简单的版型中带一点点小造型，就是手袖开叉，这件是一定要买的啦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这件其实呢它就是穿正常领本身就很好看了，如果你有戴项链的话其实就是蛮简单跟素雅的哦，感觉超好搭是没错，它只要搭休闲军外套、风衣外套、鸡皮外套，任何的外套都可以搭，有看到了吗？超级协调。这一件呢它是宽松版加弹力的，所以呢不用担心就是又是会好合好紧妞儿我不敢穿，它的长度呢大概介于裤头，所以也不会到太短。水蓝色，有看过水蓝色然后又是花纹布的面料吗？大家看一下，很美耶，很美，你看它是这种水蓝色，但是它的水蓝色并不是夏天的淡水蓝哦，它是有点偏在中蓝一点点的水蓝色，都是弹力的啦，不用跟我说谁穿不下，绝对穿得下。然后手袖有一个小小的切割线，就是一个小造型，整件衣服来不会让你觉得好素好无聊哦，因为呢妞儿这个布料啊其实它是有点这种花纹的。